你问得非常好，你直接出去外面开一间餐饮店哦，不会有很多人把鼎泰丰抓出来说挂孤彩这么贵，不会有，但是馆长的便当会有，鼎泰丰都带头下去调薪了，为什么其他餐饮业都不愿意调薪？你问得非常好，你直接出去外面开一间餐饮店，直接把你的员工调到底，站着讲话腰不酸，脚不疼，懂吗？非常好，你就开一间手工那个小笼包嘛，把人请好请满，一个月给10万，一个炒饭300块，一个炒饭280啦，他一个什么松露什么400多块吧，我记得松露小400多块吧，我记得啦，哦，还蛮好吃的，什么蟹黄小笼包380还是多少，也快400吧，哦，哎，打开10颗小小颗这样子，哦，啊，鼎泰丰大家吃习惯了。哦，不会有很多人把鼎泰丰抓出来说挂孤彩这么贵，不会有，但是馆长的便当会有，会有啊、哦，已经卖那么便宜了，还要说哦好贵哦，好贵就不要做，好贵我们就收起来，虽然我浪费了10个月，哦，空烧了5-6百万，没关系，哦，没关系，我们试试看嘛，这一趟走下去嘛。哦，了解一下民生问题，对不对？不要像官员一样。啊、我们的东西真的不错了，但是最近这样做一做，可能就这个店在找的途中，我可能就我算一算这个结构成本哦，我们要抓到毛利50%哦。我现在便当卖不上去，肉也没有办法卖。对，我现在肉可能要涨到50-60块一份吧。哦，一两，现在是45块嘛。如果要缴那个缴人事、缴房租60块一份，那根本不要了。我觉得大家没有办法接受了。哦，大家没办法接受了。做餐饮的真的是这样啦，我们今天出来哦，了解一下民生问题。哦，不要像政府官员一样弄一张嘴在瞧。我真的下去做了啊，大家都知道嘛，你现在买得到嘛。我真的装备人都请了、啊，也下去做了、啊，哎、欸，